那第三点我讲快一点哦，因为第三点它其实蛮简单的，就是说一般来讲哦，我们看到一个一般式，那我看到这个一般式，我会问你说这个圆的圆心在哪里，它的半径在哪里？你要通过什么方法才能找到圆心跟半径？配方嘛，对不对？啊，利用配方才能找到原来标准式的圆心跟半径嘛，对不对？好，但是我要跟你讲一件事情，如果老师我今天我配完方之后出来，我找不到半径怎么办？也就是配完方之后，后面那边 r 平方位置是负的，那我这一题怎么回答？很简单，答案就写不存在就好，懂吗？或者无解就好了 ，OK 可以接受吗？哦，所以不要有那种，老师我找到它是负的，那我要硬着头皮写 i 吗？那很好笑，半径有 i 的嘛，对，不行。好，那第一题啊很简单，就是教你配方而已啊，好，所以练习一下配方，就是 a 减1平加上 y 减1平，等于多少？1平加1平移过去就是加2，它再加3等于5，好，这样结束。圆心在哪里？1，半径呢很多人都会忘记，这是 r 平方，所以半径是根号。好，第一题结束。开胃菜给大家看一下。我就走到电梯就上课了，就回来，就没让大家练。完全在公布在网络上。学无止境啊。有啊。那样子都没有在看，真是好伤心。真的吗？好可怜啊。我放上去的东西很多我跟你讲，你真的是要善用资源。可以用电脑看吧，或手机看吧。哇，你的手不要摸我电脑，谢谢。OK， 你最近用的是线性规划的考卷吧？那张。摸它，看看它会不会死掉。哇，那个变好。来，好，那接下来我们看第二题哦。第一题看第三这个第一小题，我是要告诉你说一般是怎么看到圆的特征。可是有的时候你看到一般是不要以为它都有圆的结果，因为它要经过检验。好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第二题的解法是怎么解。第二题的解法其实是，老师我通过这3个点，请问一下它的外接圆方程是多少？所以也就是有一个圆过这3点。那请问一下你要怎么找那个圆？所以那个，可不可以说老师我写一般式可不可以？很好，写一般式。你一般式怎么写？就是 f 平方加 y 平方加 dx 加 ey。哇，错字。写一下，加 dx 加 ey， 还有有没有自拍？加 f 等于0。哦，你在照镜子干嘛？照镜子。干嘛？白痴哦！你会跟谁打招呼啊？好，回来。这里看一下哦，所以这个圆哦，我们知道它一般是，所以我就可以把它写出来。之后将这3个点带进去就好。可是我先问一下哦，为什么会把它写这件事情？面积。半径。为什么会想要半径？可是我先讲哦，很多人会先用一般式去想。可是问题来了哦，你为什么会想要用一般式来想这个过3点的圆？其实过3点的圆是三角形的圆啊。可是，在国中你好像很喜欢看到有一个三角形，因为它的外接圆超好的，因为它外心在哪里？对啊，所以我们有时候就会想说，如果它是直角就太好了。好，很抱歉，它不是直角，我只是给你一个希望而已。只是告诉你说，其实你应该要做这件事情之前，你要先想一下它是不是直角嘛。如果它是直角，你就可以省下接下来的动作。好，但是它不是直角，那我也只能慢慢默认，好，吞下这个不甘心，但是还是可以算。因为带进去的话等于0加0加0加 f 等于。那3带进去的话就是9加1加3d 加1加 f 等于。那负33带进去的话就是9，这是负33吗？是有旁边有这个画到，所以负3平方在9加9减3d 加31加 f 等于。那我只要解这3个联立不等式就好了，因为 d f 就找到了。好，老师要找到的时候，老师 f 等于0对不对？那这里就不要看啦。那这个时候你就看到3d 加1跟负3d 加31，所以上式加下式就等于这样，消掉了41。这里加9加11等于10，好，这个消掉好，这个10啊，这是18嘛，所以出来多少
28一过去，负28，这1等于负7，那1等于负7再带上去，1等于负7，负7，10减7等于3，3一过去负3，所以1等于负0。OK， 好，所以 D、E、F 的值我就找到了，所以我们的圆的方程式就写好了，这个 S 等于加 Y 减 S 减7Y 加0等于0。好，这就是我们的答案。第二题的答案。OK， 到这边有问题。好，那到这边没有问题哦。好，那我就有问题了。你为什么觉得它是圆？你告诉我，你从哪里知道它是圆？哦，因为它长相，听说好像长这样的也可以当做不是圆，你听懂意思吗？所以我现在讲的是一个你在写题目的时候，你常常会犯的一个逻辑上的错误。你为什么觉得你算出来答案就是圆？你凭什么相信？你懂吗？所以我现在问你，反回来问你，你看到一个方程式，你都会怀疑说它可能不是圆，但是为什么你写出来答案你就相信它是圆？所以我讲一个很严格的一个结果，就是当你用一般式算一个圆，算完之后，你既然没有检验它。你就说它是个圆，理论上你的过程是有瑕疵的。好，但是我也可以跟你讲一个让你安心的事，就是你就算检验完之后，它还是一个圆，因为这一定对。可是问题是我说的是逻辑上的问题嘛，对不对？你怎么会说在这里你会担心，但是为什么写到这里你不担心呢？你懂意思吗？所以如果你今天遇到的是大学入学考试最后的第2阶段面试的时候，如果有一个教授说，我给你3个点，你帮我写圆的方式好不好？如果你可以比人家多做这个动作，没有，我不敢保证。我只会说，教授觉得你的素质会比人家高很多。为什么？人家说，你是一个做学问的人才，为什么？因为你你会做最后的 check， 你会做最后的 check， 你不是那一种一开始就相信的结果。那我请问一下，我找你来做什么研究啊？所有的研究的结果我都会啊。那我干嘛还要你研究？所以你要研究的结果就是你要做出一个结果，去看看有没有抵触你原来的现象，你懂吗？所以你这个才是做研究。好，所以我现在讲的这个所以也透露出另外一件事情，就是我不是很喜欢一般式。好，那为什么我不喜欢一般式所以我现在讲一下原因给大家听。那个原因就是，请问一下，我们为什么在这一次又再学一次直线方程式？因为国中就已经教过直线方程式长这个样子。对不对？好，但是我就是跟你说，为什么就是要长这个样子，就是我们的疑问嘛。好，那所以我们这一次在学直线方程式的时候，我们选择用了什么方法？一个图形该有的特色，你把它转成代数式呈现，你就把直线写出来。所以我们学了连接式嘛，对不对？好啊，你既然是在这个章节的一开始是这样的一个精神之下，那你为什么会把这件事情当成很必要的事情？就是，老师圆就长这样，请问一下，那你又犯了原来我们的那个问题，就是国中就是告诉你，你什么东西就要长怎样，这个感觉其实是不好的。所以也没有说它不能用，只是说你现在在做学问，你要有一个精神，就是，圆就长这样，为什么？那我现在问你一件事情，那长这样是什么？多一个2在这里会怎么样？这里多2个2会不会怎么样？所以你就会开始有疑问啊。所以我要讲的东西就是，今天。这样子假设，我们是在解现成的，所以如果这一题我们刚开始学的时候，我会希望不要解现成，所以我们来从图形想这一题该怎么做。好，所以这个题目我们重来一遍。你今天的问题告诉我这3个点，我不知道它原长怎么样，因为一般是我已经不讲了，所以我现在只知道它是一个图形。它是一个什么图？它是一个在通过0点，又通过3逗点1，又通过负3逗点3，3个点的圆。因为我把图画好，我画好之后呢，因为你说你想要找这个圆，那我就开始问这个圆需要的2个要件，就是圆心跟半径。老师，圆心在这里，
那圆心呢？半径在哪里？半径在这里。半径在哪里？半径在这里。半径在哪里？半径在这里。我发现这个圆心到3个点的距离都相等，所以后来默默的你就想到国中曾经教过你，这个点为什么会到这2点等距离？因为它在什么？中垂线上。它可以到这2点等距离，所以它在什么？中垂线上。因为它圆心用2条中垂线就可以找出来。所以你就可以觉得说，你这样子解的过程就是用几何来想的嘛。那这样会不会很浪费时间？我告诉你，也不会花你太多时间啦。因为找直线这个技巧，你已经不是像国中那么烂的啦。你又不是设 y 等于 a 加 b 来写的，你已经使用什么技巧来？我写一遍给你看。你用的技巧叫做 L1 就是垂直这一条线，而这条线的方程式，这条线呢通过0点跟通过谁？-33，所以斜率是-1，所以我的直线方程式是 y 等于 s， 因为斜率等于1。好，那通过什么点呢？这个点呢叫做3/2逗点3/2，所以3/2等于3/2加3，好，第一条线写完。那第二条线呢？方程式 y 等于什么？第二条线是在这里，好，这个斜率是多少？从0点到3/1，斜率1/3，所以跟它垂直的话，斜率就是-3。我现在已经写过很快了。那它等于-3s，可是通过什么点？通过这个点，这个点是0点跟3/1的中点，叫做3/2逗点1/2。1/2等于9加5就好，没错吧？这个计算应该大家办得到。好，所以请问一下，你要找圆心就是他们两个解联力，将 s 加3带进去，所以移项整理4s等于2，这 s 等于多少？1/2，y 等于多少？带进去7/2。圆心有了，半径简单，我到这里的距离就有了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用它到原点的距离也可以，所以快记得这个圆心写一下，1/2逗点2/7，1/7到2/7逗点2/7到原点的距离就是根号1/4加49等于50才根号。好，所以有圆心有半径，我就可以写出这个式子。OK， 到这边为止。可以哦。好。你可能在想的是，老师，这是一个题目，你解出来。可是我在讲的是一个观念和想法。你再乱一遍脑，你可以解的题目就不是只有这一题，你会解的题目就是很多题，大概10题、20题左右。因为这个精神，你就可以把它带到别的去来。你这样听懂吗 ？OK， 好。所以我要讲的是，给你3个点求直线方程式。原则方程式，我喜欢用的是图形去想。OK， 好，这样可以吗？好。那我们接下来再继续往下看。好，那下一题这一题呢，就回到我们刚才的问题了。我刚才是不是告诉你说，你为什么觉得你看到一般式就是它是圆？结果不一定嘛。所以这一题就是在讲不一定的问题。他说，我告诉你这个一般式已经写出来了。那请问一下，它 K 的范围要怎样，它才会形成什么图形？所以我想这个问题应该大家稍微了解说，我应该要去将它的半径找出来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我们就是利用配方先将它写出来 ，s 平方减 y 减2的平方跟 y 加1的平方配好了，剩下的东西往右边丢，就是 k 比加 k 加减7，所以多加4多加1就多加5，而这个位置就是我们今天讨论的重点。这个位置就是我们要讨论的重点，因为它是标准式在写的时候的 r 平方，而你今天愿意当圆的话，那你 r 平方就是要一个正确的长度平方，该有的样子就是 r 平方是正确。那如果你 r 平方结果是0，那你就不是圆，就是点。认为 r 平方小于0呢，它是什么？不存在。所以我们已经知道它的图形在这个情况是圆，在这个情况是圆。在这个情况是不存在。好，那这个情况是什么情况？就是这个东西啊 ，k 平方加 k 减2大于0。那如果在这个等于0的时候呢，就是 k 平方加 k 减2等于0。那么在这个情况就是 k 平方加 k 减2小于0。好，那这个时候这个是什么？经过计算之后，你可以知道 k 比加 k 减2其实就是对 k 乘 k 加2乘 k 减1啊。好，那这个叫做二次不等式啊，其实大家应该很会解的。它在 k 小于-2或 k 大于1这个范围。
所以你要当一个圆，你就在这个范围。好，那这个时候就是圆。好，如果你想当一个点，它就会变成相乘等于0啊。那等于0的话，那就 k 等于负2多 b 啊。那这就是点。好，那这个时候我们帮它多写一点。可是为什么它会是点？因为那个时候半径平方等于1啊，所以它到2负1的距离刚好等于0啊。那表示你这是什么点？就是2负1啊。这是圆心自己本身。那这个情况呢，我们应该可以写了。负2小于 k 小于1，来就解决。好，到这边为止。好，因为我觉得我前面铺陈很多，所以我这边会讲比较快。好，所以我觉得观念我讲过，我只是在把我的观念用算式呈现给你看。那算式呢，我觉得大家都不会算。哦，因为加减乘除不用我慢慢讲，所以你可以看一下我要讲的。好，所以我可以把时间拿来写更精彩的题目，所以看一下，把这个题目进行补充。这一题。等下会跳回去的话，可以。先看一下上面这个应该 OK 吗？看一下。OK， 这样可以了。所以我们看，我后来补充的这一题，你看一下。这一题你自己看一下。那既然是补充的题目啊，你应该有能力哦，自己再想看看一下。我们留着明天再讲它。明天有空，有啊，理解。好。他有事啊。不是借他课啊，他是跟我调课，他要跟我借的吗？不可能啊，他怎么会跟我借？哦，对呀、啊，我操了，看一下听到什么答案？不怕他哦，小孩子是不是？要制造对立。我只是无聊，在开玩笑而已，不要理我。好，在这里。如果我将方程式改成这样子，那我告诉你说，如果有一个方程式长成这样子，我管你 k 带什么数，我永远都要当圆。请问一下，那你的 t 要不要帮点嘛？你刚才的问题是，这个 t 是7嘛，对不对？是一个数字，只有一个变数，所以这个变数就会造成 k 在改变的时候，你可能会让我的圆忽然出来，又忽然变成点，又忽然不见。但是呢，如果我今天写成2个变数的时候，那我可以随便带都会是一个圆，那可能就是 t 的方法。好，所以这是一个问题。好，所以给大家看一下。好，那为什么它会有这个问题呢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是刚才那个答案哦。刚才这个东西的答案，其实你会发现一件事情，就是 k 是一个数字，而这个数字呢，它在数线上跑动。它在数线上跑动，而在数线上跑动的过程中呢，它会经过负2，它会经过1。而 k 呢，它在决定它什么答案的时候，它从这里一直到负2空心，跟1到这里的时候，我都能当一个圆。但是呢，就在我刚刚好等于2，负2跟刚刚好等于1的时候，你说你只能当一个点。最后呢，我跑到负2跟负1的中间的时候，你说你什么都不是。那个 k
黑是不是就很可怜啊？就是要在对的位置，他才能做出那个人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跟人生很像，在对的位置就可以当什么东西嘛，对啊。那不对的位置就是什么都不存在，太哲学了啊。但是呢，如果你今天如果加了一点点变数进去，说不定你什么人，你在什么时候你都永远都能当人员。所以这个什么有个条件，这个 T 就有条件。好，所以这个留给你哦。所以这个是一种感觉啊。这个题目我觉得有的同学可能看过，有可能同学现在有想过，那就很好。因为我觉得这个题目很有哲学。你看，你说人生只要有多了一个什么变数之后，接下来随心所欲，想当什么就当什么，但是你永远都是人。哦，根本就是个诗人嘛。真的吗？原来哦，这样。历史小语。当你T是多少的时候，你的人生就很远哦。哇。好，这个留给你哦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下一题。好，那下一题呢，我要讲的就是刚才的结果了哦。我们刚才是有介绍一个东西叫做同心圆。好，今天终于在翻译我又可以看到同心圆。好。但是我这个时候我们不想要慢慢讨论它，我们想要快速解哦。就是说，你看有学到同心圆就是常数不一样，所以他说今天有这个圆，既然愿意跟我当空圆心的人，我也不急着去把你圆心找出来，我只告诉你说，我可以同意这一块。所以你今天说我要跟他同圆心，那我只要把你的这一块空移下来就好。好。你会说，老师他这里有未知数，那没关系啊。我空平人家的东西本来就有未知数，因为他写出来元气也有未知数。好，那这个时候我唯一可以假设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后面的常数。刚才有讲过嘛。好，那这个时候等于零。老师，那你怎么知道这个圆长怎样？好，因为他说通过3，通过3、2和0，所以我就会带进去。所以带进去之后，你就会发现它就是9加4。减2k 加8加 b 等于0。啊，你带进去，那你写多少？32嘛，减3，哦，漏水了。OK， 好，0你带进去，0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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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t 等于0，解联立，好，太好了 ，t 等于0，带进去 k 等于多少？一项等于13、21岁 k 等于多少？7，对 ，k 等于7就好。老师，那圆的方程式是多少？t 带进去啊 ，k 带进去啊，答案就出来了，这样懂吗？所以这个就是一个，我们把一些结论整理起来，我们就可以帮助我们写题目写快一点。OK， 这样可以吗？所以这一题我就解除掉了，所以带进去之后就会得到 s 平方加 y 平方减 7s 加 4y 等于0，这样就好了。好，那如果你说老师我是一个很谨慎的孩子，为什么？因为老师你上次有教过，只要写这样。只是圆的一般是，他能不能当圆还要看他的造化，对不对？讲到造化，有听过这个笑话？有，好，那不讲。然后我也知道好冷漠，有。啊，这以后再讲，反正那是应该化学老师讲的。OK， 所以你。就是有一个胖子呢，如果遇到氢氧化，那他一个。不是啊，那不是啊，他是说。那个做化学实验的时候，老师有的同学不小心把氢氧化钠喝下去了，我就说那就要看他的造化了。OK， 好，回来。没有。第一个做解析运动的青蛙。哦，间歇运动，间歇运动，好。所以你是讲的笑话，为什么水准那么高哦？我输了。我的笑话只是在那个什么打通通之类的。我的笑话有没有什么经典的可以提供一下？我讲这个笑话有没有经典型？没有。啊，没有好。以后如果有觉得我讲的笑话也够经典的话，记得提醒我，我会把它画荧光笔重点。我跟你们讲个，回来。所以呢，其实你要通过配方来检查好，但是呢，我现在讲另外一件事情哦。
我告诉你，有一种东西是连检查都不用检查，只要未来你看到圆吼，它没有常数项哦，常数项是0的吼，就一定是圆的，不用怕。那为什么？你去看一下那个检验式，它检验式的公式是长怎样？4分之 d 顶加1顶减 f 啊，我又会造成0的人呢，都是你的，不是别人的，就是他了。OK， 这样听懂意思吗？好，这样到这里好，范例5教完，耶，就这样了。好，所以范例6，请你来看一下。我知道范例6要讲什么？范例6它是在讲配合2之2，我们教了线性规划，告诉你说，我们看到可行解区域，你就要去想一些线性规划的问答。但是后来我们有变形嘛，好，所以今天这一个题目就是在讲变形，它也是线性规划的一种。因为他说我是他身上的点，我问你这个东西的最大值，我老师那是什么意思？我也不知道它什么意思，用算式来算不出来，所以我只能把它想成原来它是 AB 到原点的距离，但是呢，我将它平方。OK， 所以呢，我们解读 A 平加 B 平的这个动作呢，称它叫做 A 逗点 B 到原点的距离。它在平方，因为它没有开根号，那就是距离平方之后就没有根号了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个时候我们就会想，老师，那怎么找最大值、找最小值？那很简单啊，找这两个的最大值、最小值，找出距离的最大，跟找出距离的最小，再平方出来答案就是最大跟最小。那可是老师，我的 AB 在圆上，你的原点在原点上，那怎么找最大最小？所以我要把这个圆画出来。为了画出来，所以我就要开始把它配方 ，x 减6比加上 y 减8比，会等于多少？9。所以这个时候我把图画，一个叫做6逗点8的位置，我找到了一个圆。好，那这个圆呢，上面有一个点，它到原点的距离呢，我要找出最大。那这个时候你看啊，老师这个点到这个点的距离有没有最大？我想应该不是这个最大，因为我们国中有学过，最大的距离在哪里？过圆心之后的这里。现在就好找到啦，老师，那最大距离怎么找？用圆心到这里的距离等于68到原点距离刚好是10，再配合你的半径是多少？3，所以最大距离叫做13。那最小距离也就是在这个点的时候。因为圆到原点了嘛，这里，所以就会得到10减掉3，就会等于多少？7。好，那这个时候呢，在平方之后就会得到最大值169跟49 ，OK， 答案就出来了。好，所以这个就是用图形去思考它，这样可以吗？所以这一题可不可以用算的？可不可以用你学过的什么？老师，我学过最大值、最小值，这个叫做用2次啦，用什么算集啦，跟用。我们后来会学的科系跟叠尔都可以，我想用图形一看就知道了，对啊，而且用2次跟算集好像也算不出来，所以这个题目就是这样的，但是我们后面还会教另外一个解法，晚一点再讲 ，OK， 那第2教了，好，耶，各位同学，每日松一松，过肩松，我不知道大陆的吧，不错，不错啊，还蛮押韵的，看，可爱，好。耶，今天要讲的东西讲差不多。好，那我们就好，现在几点？5点。几点下课？10分呢，10分钟我还至少可以讲个5、6页，拜托。来试一看，你看我现在已经在翻页啦，你看到没有？5、6页了，太厉害了。Yes， 好教，没有，太不负责任了。好，那。好了，那剩下时间我们来讲这个证明好了，好不好？好，那因为我们刚才已经用斜率证过圆的直径式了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现在来证明一下那个两点距离公式怎么证明圆的直径式。所以我把这个条件也先复制下来，然后看一下我怎么证明这句话是对的。好啊，这个证明呢很简单啊，我写下来给大家看。我们想要证明它是对的那就是因为我们利用你今天给我的2个点落在圆上当直径，
这个点是 A 点，B 点这个点叫 Q 点。如果你是要当圆上的点的话，那个 K 点，如果你要当圆上的点的话，你会满足它到它的距离跟到它的距离，因为你是直角，所以我可以制造出毕氏定理。所以这两个边长的长度平方相加会等于这个斜边的平方。为什么？因为如果你在圆外的点就不是直角，就没有毕氏定理；在圆内的点的话，就是也不是直角，你就不会毕氏定理。所以我怎么写出绿色这两个线段长的平方呢？所以我们就用 sy 到 P 点的距离，就是 s 减掉 sy， 加上 y 加上 y 减掉 y1。那另外一个是 s 减掉 s2， 比较掉耶，拜拜，好 ，y 减掉 y2。对啊，这叫做 kp 平方跟 kq 平方嘛，相加，结果会等于什么？我们看，把它擦掉。错，会等于斜边的平方啊，就体 Q 的平方啊。这体 Q 的平方是什么？哇，难算哦 ，S1 减掉 S2 的平方，加上 Y1 减掉 Y2 的平方。OK， 这样可以接受吗？中间是加，没错。好，到这边可以哦。好，那接下来动作呢叫做勇敢的把它打开，再来接下一个动作就勇敢的给它移向，最后再勇敢的给它依次分解。我看大家不是很勇敢，所以我来这种事情就交给勇敢的老师。好，所以那勇敢的老师就会怎么讲？你看一下左边这里有没有 S1 平方？会啊。有没有 Y1 平方？有啊。这里会不会有 S1 平方？会不会有 Y1 平方？会哦。这个依次分解，那个乘法公式我就不多讲。所以我就快速的告诉你，等一下 S1 平方会消掉 ，Y1 平方会消掉 ，Y 这个什么？这是 Y1 平方也会消掉，那 S2 平方跟 Y2 平方也会跟着消掉。OK， 所以我相信左边只会留下这个东西，叫做 S 减2 S1 S， 还有 Y 减2 Y1 Y， 还有 S 减2 S2 S， 还有 Y减2 Y2 Y， 全部加起来。对啊，因为 S1 比 S2 比 Y1 比 Y2 比都在这里，都会打开，都有，左右都有的东西就不要再写了。那右手边会剩下什么？因为 S1 比跟 S2 比都会不见，所以它只会留下负2 S1 S2 跟负2 Y1 Y2。我已经写好了。好，到这边可以了。好，可以啊。好，那接下来我想了一个动作，那个动作就是，你不觉得 S 平方写几次？写2次。等一下 Y1 平方，Y 平方会写几次？也会写2次。所以干脆这里都有系数2，那我干脆大家都同除2好了。所以我终于决定要这样子写了，我写 S1，S 平方就写1次，那 Y 平方呢就写1次。那这里的2呢全部都约掉，那就少写1次。那约掉之后呢，我就来整理一下这里的式子。这里有什么式子呢 ？S1 乘以 S， 这里有 S2 乘以 S， 我可不可以写一个减掉 S1 加 S2 的 S？ 好，那 Y1 Y2 Y， 我把那个减拿出来，就是 Y1 加 Y2， 再乘是一个 Y6。等号右边有减 S1 S2， 我可不可以移过来改成加 S1 S2， 加 Y1 Y2？ 这两个式子相加，你说右边已经没东西了，有没有等于0？好，已经整理完了。好，这收工了，我觉得我好厉害。你看这个东西式子叫什么？有没有等于 S？ 有没有？发生什么事？电脑宕机啊！那电脑宕机，电脑不爽就说啊，为什么要电？不要用？天啊，离太近不会这样。好，所以呢，这个时候这里是不是可以写成 S 减掉 S1 乘上 S 减掉 S2？
的感觉。对啊，你看这里十字交什么1嘛 ，S1 S2 嘛，交叉相乘啊，负负啊，有没有跑出来？有我好厉害。好，那加上下面这里是不是也是 y 减掉 y1， 乘上 y 减掉 y2？ 好，那右手边等于0，好，写完了。有没有证明出来？有了，好，这是证明过程。好，到这边有问题？好，没有问题的话，我们来总结一句话，请问一下这个证明比较好，还是用斜率证明比较好？斜率哦，好，我告诉你，斜率哦，那个证明很难写。你会觉得它很好写，因为相乘等于负就结束了，对不对？按说把分母丢过去就 OK 了，对不对？好，可是我要问一件事情，请问一下那个斜率的写法一开始有没有漏洞？有哦，你要不要解释那个漏洞？你要解释哦，所以你要像我刚才解释那样解释哦。可是呢，请问一下，我现在写的这个出发就是它，有没有任何漏洞在里面？你说老师，这两个绿色线段长度平方相加等于红色，如果你的 K 点跑到 B 点会怎么样？不怎么样啊，还是继续对啊？为什么？这里是0没错啊，但是这里就是那个啦 ，DQ 的距离啊，没错嘛。你说老师，我 K 点跑到这里会怎么样？不会怎样啊，对啊，所以请问一下它有没有漏洞？没有，它不像那个斜率的写法有漏洞百出啊。你说老师要用斜率证的话，就请你要把漏洞都要说，这里会有4个问题。那这个时候我们将分母移过去之后，就可以将问题解决。你要把它补齐，所以你的说明方式就很啰嗦，所以你要不如写这样。可是写这样有一个难度的，就是对你来讲是一种挑战，或者一种视觉上的挑战，对不对？哇，老师，我看着眼睛都花了。可是你刚才这样子照我这样子写的话，你就会绝对不会花嘛。你有没有注意到我写的方法？分层嘛，比例分离。他们是可以这样写吗？当然可以啊，为什么不行 ？OK。就证明完毕，可以哦。Yes， 证明。好，所以这2种证法呢，最好的就是用1号公式的证法，但是它很难写。但是它很难写是，你很难写的一看就很清楚的感觉。好，我现在已经写好了。偏重名称，自己在前面自夸。好，这样问题。好，所以原则之基是我讲完了。好，大家辛苦了哈。